俄罗斯要迁首都靠近中国，关闭对西方的大门，而转头呢拥抱东方。我们中国呀，还是冷静的旁观吧。欢迎来到张斌观察，我是张斌。要说一个国家迁都，那可是一个大事啊。不过，在俄罗斯的历史上，我们如果从它的真正成为一个这个完整的一个国家，就从这个沙皇时候算起呢，它的迁都对他来说迁了很多次了。现在大家一提啊，俄罗斯首都是莫斯科，当然这个是这个大名鼎鼎的，大家都会想到是莫斯科，是吧？这个名气也太大了。但实际在俄罗斯的整个历史上，从它成为一个国家至今啊，不管它是经历了苏联时期啊，还是经历了此前的这个沙俄时期啊，还是现在的俄罗斯时期啊，还是当年的独联体时期啊，反正呢这么长时间里边啊，这莫斯科倒还不是成为首都最长的时间，中间迁过很多次，而其中呢，这个圣彼得堡啊，要真算起来的话，它作为首都的时间可是够长的。你看，如果我们从俄罗斯真正成为一个国家，就是从原来的莫斯科大公国成为这个沙皇帝国，就是从伊凡4世那时候算起，1547年算起的话，那至今470多年了吧？可是其中这个圣彼得堡，它从1712年开始到1918年期间，这206年期间它就一直是沙俄的这个首都，这是这个彼得一世把它定下来的那所以说这件事儿其实对俄罗斯来说，在历史上来讲，它迁都还真不是一个特别罕见的一个事情不过呢，最近在俄罗斯国内是又有这样的声音就出来了。最近在一个经济论坛上俄罗斯的杜马的一位议员德里帕斯卡，他又提出来说，我们现在应该是迁都往东边走，迁到乌拉尔山脉以东的地区，因为现在咱们俄罗斯主要的无论是人口还是这个国家的精华都是集中在乌拉尔山脉以东嘛现在咱们要迁到东边去。那为什么要迁都呢？说起来是3大原因。第一个还真是要考虑到一个安全问题了，而且现在你看俄罗斯和西方和北约的关系是越来越僵，甚至都有可能爆发直接的军事冲突，更有可能引发3战。那如果靠着它太近的话，那是太不安全了。你看现在离这俄乌边境最近的地方的莫斯科只有大概600到800公里之间，这太危险了，所以我们要迁过去。第二一个呢，也正是因为这个因素呢，我们要改变一下人口的分布第三一个呢，是出于经济上的考虑。当然了，所有这些它彼此也不是分割的它是几重因素交叠在一起去的。现在的政治形势来看，俄罗斯和西方的关系已经被断绝了很多了，这很多东西都被切断了。你想想，本来跟这个西方里边关系算密切的德国，这个北溪都被干掉了，那这等于经济联系会越来越少。那么它不妨咱们往东方拥抱东方，去靠近中国这是他们提出的一个想法。当然了，他所说的这个迁都也不是说就放弃莫斯科这个首都，它不是的，它是部分迁都，就是把这个功能一部分转移过去，不是全迁。那么在莫斯科呢，只保留这个文化和一少部分的政治功能然后把大部分的迁到乌拉尔山脉以东的地区，依托西伯利亚这个大片区广袤的战略空间来重新的来调整俄罗斯的这个国家结构。其实这个事呢，也不是说这个德里帕斯卡现在第一次提出，在俄乌冲突一爆发的时候这个绍伊古他就提出来一个问题，说这个俄乌冲突一爆发之后，真的我们要考虑到这后续要考虑到这个首都的安全，甚至要考虑到迁都的这么一个问题了。说迁都这一件事呢，实际上它涉及到一个国家的功能分化的问题，它是对一个国家的政治、经济，还有人口分布还有整个的这个国家的各种产业结构的分布进行一次重新布局的一个过程。要迁都迁得好，那当然也是很不错的你像其实印尼和巴西他们不都是近来都迁过都嘛？事实上也取得了不错的这个效果。但是到了俄罗斯的今天，他要是真迁的话也未必就是件好事。首先一个，你说你要东进，你会不会成功呢？你说去拥抱东方，它其实能不能抱在一起呢？这就是一个大问题了。因为从本质上来说，尽管西方、欧洲这些国家、西欧、中欧国家认为这个俄罗斯它根本就不是我们欧洲人，可是在本质上，他们无论从宗教，还是从人口的血缘关系，还是从地缘，还是从历史的等等这些脉络上来说，它是
真的还是更接近于欧洲这一块的。第二一个呢，现在这个俄乌局势不明朗，而且西方俄罗斯之间已经形成了两大对立的阵营，这很明显了，很有可能都又转入到一个冷战这么一个时期。那现在如果提起迁都这么一个问题啊，一定会动摇这个民心的。至于我们中国和俄罗斯之间，肯定是要加强各种的合作。我们的合作呢，会在充分保证自己利益的前提之下，把共同的利益做得更大，这对双方是都有好处的。但是作为俄罗斯迁都这一件事情啊，我们呀肯定还是要冷静的旁观。当然，他们现在也只是这么一个提法而已了。说不管是真是假，这俄罗斯啊，不管能迁成还是迁不成都好哈，它其实迁都啊，对我们中国来讲也未必就是什么利好的事情。